展示一个十多年老账号，水立方服务器。我靠，我真的没听说过这个服务器。老王展示十年没完的老账号，这服务器都没听过，教他接下来的路该如何走。好，展示一个十多年老账号，叫纠结。武装冠，修炼零，四十的强身，这直接玩障碍没毛病。三段的横扫千军，四段的简易横扫千军回魂，三件套的横扫千军触发几率为 4%。比没有变身卡，没有物爆零式触发必杀还难的横扫千军啊。这宝宝在当年算是个东西了。啊，凤凰有一个必带技能不？总共有十来个好友，残忍、饥饿的狼、烟雨、风飘渺、念鱼烂、苗人宗宗、关孟萧然、我也能抒情、霹雳虎王、crazy 夜妹、秋香和韩旭一哥哥，个性签名卖萌可耻，自己就在卖萌。水立方服务器，我靠，我真的没听说过这个服务器。我听过水立方，也去过水立方啊，在鸟巢跟前，但是我从来不知道有个服务器叫水立方。这服务器和哪儿去了？水立方这种号如果回来的话，接下来怎么玩啊？有经验就升级，升级到89级，然后买一只第五狗，然后成天去混第五圈子，然后猥琐到109级开始单开打宝图，积攒一部分装备和零食，然后升145，然后更好的打图和挖图刷地精鸟啊，然后的话攒够技能储备金点猎术，点完猎术以后的话开店，有很多的储备金以后飞升完以后跑人环和宠环传说，然后过三年化圣啊，十年以后号能卖10000块钱。